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要介绍的这本书叫做《不反应练习》，是一本可以消除烦恼的书籍。这本书是一本超级畅销书，在亚马逊书店分类里面排名第一。简单来说，它是一种可以消除每个人内心烦躁困扰的东西。无论是看电视还是打开网络，总是充斥着负面新闻。在工作场所，令人不愉快的事情比比皆是。在这样严酷的压力社会中生活，对于我们这些上班族来说，这本书是一本必读的绝佳之作。而其内容的核心是佛陀的教诲。不过也不要担心，这本书完全没有灵性元素。事实上，在本书中所述的佛陀的教诲，与灵性恰恰相反，是非常合理且有用的教诲。我们需要针对我们所面临的问题的本质特性，用有效的方法来解决这些问题。佛陀在日本相当于释迦牟尼佛，但他的教导却非常合理地针对我们的困扰进行了很好的指引。本书的作者和现役僧侣已将佛陀的超合理且普世的思想重新构思为适应现代的形式，这正是本书最大的魅力所在。佛陀被尊为圣者，向那些烦恼的人们指明了当遇到困难时应该这样做的方法，解决了烦恼。然而，从那时起，2500年过去了，人类的烦恼本质并没有改变，佛陀的思想一直被传承，拯救了许多人。我将在本书的基础上，尽量简单易懂地解释佛陀的思维方法。首先，让我从本书的结论开始说起：所有的烦恼都来源自反应。所有的烦恼和压力都不是由我们眼前发生的事情所导致的，而是由我们内心的反应产生的。这一观点类似于阿德勒心理学的目的论。我前面的视频也介绍了阿德勒的《被讨厌的勇气》，里面就解释了目的论。烦恼源自我们的反应，这样可能还有些抽象。我来给你举个具体的例子，比如说早上上班的地铁高峰时间，那种拥挤的电车真的让人很烦躁，对吧？一提到早上的拥挤电车，自然就会让人感到烦躁。但是佛陀认为这是错误的，因为我们并没有确定产生压力的根本原因。确实，如果仔细考虑一下，就会发现并不是所有人都因为挤在拥挤的地铁里就感到非常烦躁。有些人可能只是稍微有些不耐烦，而有些人可能已经无所谓了。换句话说，即使处于相同的拥挤环境中，不同的人会根据自己的心态和反应而感受到不同程度的压力或烦恼。实际上，如果自己不产生消极的反应，压力本身就不会产生。实际上，我自己也有过类似的经历。正在工作的时候，上司突然对我发火，指责我做错了事情。这个情况对很多人来说可能会引发烦恼和压力，但是问题并不在于上司的责备本身，而是在于对于这种情况的反应。如果我选择愤怒、自责或沮丧时，那么我会感到更加痛苦和不快。这种反应可能会导致人们情绪低落，工作效率下降，甚至影响到与同事和上司的关系。然而，如果我选择以一种冷静和理性的态度对待这个情况，尝试去理解上司的观点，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那么就能够减少烦恼和压力的产生，从而更好地控制自己的情绪，保持专注，并且与上司的关系也能够得到改善。因此，这个例子说明了烦恼和压力并不是由外部事件直接导致的，而是由我们内心对这些事情的反应所引起的。这实际上揭示了烦恼的根本原因，即内心的动荡或消极反应，而不是周围环境中发生的事情本身。无论是因为别人的言行而感到不愉快，还是因为重要的谈判失败而感到焦虑，或者是陷入沮丧，这些压力的根源都源自我的反应。正如本书的标题所示，我们应该学会不做无谓的反应。通过练习不做无谓的反应，我们可以解决大部分的烦恼和压力，甚至是根本就不会产生这些烦恼和压力。我自己从出生开始就一直在无谓地反映着生活，所以即使被告知不要突然反应也是不可能的。我想，肯定会有人像我一样
在读这本书时拥有同样的想法。那么，从这里开始，我将进一步具体的谈谈如何避免无谓的反应，以及如果不小心反应了该如何处理。首先，要避免无谓的反应，有一个绝对必须了解的前提条件，那就是大部分事情我们都不需要做判断。这是我自己和许多人都会陷入的陷阱。我们会对眼前出现的信息、工作或者与人交往时过于做出判断。我们会试图判断这些信息的真假，对那个人是喜欢还是讨厌，自己是成功还是失败等等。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做出一个判断，觉得自己是对的，是件很令人满足的事情。而且人类一旦得出结论，就会产生一种神秘的安心感。如果我在朋友圈上发表了关于谁是正义、谁是错的判断的推文，即使那是一个毫无根据的荒谬观点，只要有人也想要像我一样下判断，会有人赞同我。这样做不仅会给自己带来判断后的安心感，还会有被人认可的满足感。为了追求这种短期的舒适感，我们往往会随意下判断，即使与自己无关。然而，随意的判断就像毒品一样，虽然带来了短暂的舒适感，但也伴随着巨大的风险。首先，现代社会的信息量庞大，如果对每一条信息都试图做判断，即使有再多的时间也不够用，我们宝贵的时间会被无谓的判断所消耗掉。此外，人类心理有一种特性叫做承诺与一贯性，即使意识到自己之前说的话是错的，也会因为想要保持一致性而坚持之前说过的话。这也是《影响力》一书中提到的内容之一。言行一致的心理效应会限制自己的行动。比如在网上发表类似那个人虽然取得了某种成功，但我讨厌他，他肯定做了什么坏事的言论，虽然可能会得到一些追随者的赞同，从而满足短期的认可需求，满足和舒服的感觉却是暂时性的。但是，由于承诺与一致性的心理效应，我就不能再从那个我讨厌的人那里收集信息或学习了。承诺与一致性的心理效应会阻止新知识的获得。无论是什么样的人，都有可以学习的一面和应该避免的一面。即使我讨厌的那个人，我也可能从他那里学到一些与我不同的东西。如果我们一味地听从情绪而进行反应，就会限制我们以后的行动和信息收集。这样做会在不知不觉中造成很大的损失。坦率地说，我们接触的大部分的信息和人，我们并不清楚什么是正确的。什么是正确的呢？正义、邪恶、真假这些其实都有灰色地带。我们强行对是非好坏进行判断是没有必要的，而且也是错误的行为。那个明星最近又有新的绯闻了之类的，但我们不应该花时间去查八卦新闻。大部分情况下，我们根本不需要去判断，也不需要去评判。这种无谓的判断会产生无谓的反应，使我们周围的事情都变得复杂起来，而且这些反应会深深地困扰我们的内心。但是，这并不意味着应该对所有出现在我们面前的信息都不去做判断，总是微笑着带过。这种做法在现实中是不可行的。尽管佛陀可能会认为这样做是正确的，但是作为生活在现代的我们，必须在某些情况下做出判断。因此，理解我们不需要对所有信息做出判断这一大前提后，我们可以继续进入下一个阶段，即决定是否做出反应。在本书中，作为普通上班族的角度来看，我们应该特别注意在工作场所对什么信息做出反应，以及是否应该根据自己的判断来行动。其标准非常简单，我们应该以自己的工作能否前进作为衡量标准来进行判断。过度反应或做出回应往往是没有意义的。因此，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讨论了如何尽量避免不必要的反应和判断。但从现在开始，我们将讨论的是如果不幸地做出了反应，并且已经在脑海中涌现出烦恼和压力的情况下的应对方法。我们将讨论应对方法。本书中有很多对策，我个人认为其中特别有用的是观察和记录这两个对策。首先，观察这个对策
具体来说，当你的头脑中涌现出烦恼时，试着从第三方的角度来观察这个烦恼，不立刻行动，因为立刻行动绝对不会有好结果。这个步骤就好像灵魂出窍，从高处俯视自己一样，再做出观察。比如，停下来，闭上眼睛，深呼吸，然后尝试以观察者的角度审视自己的情绪，想象自己是旁观者，看待自己的情绪和反应，就像是在观察一个外部事件一样。通过这种方式，你可以更客观地了解自己的情绪，从而更好地应对和处理它们。此外，将这种第三者的视角应用到欲望上也是很有效的。比如，当我突然很想吃甜食，但意识到最近吃的太多了，我会用这种观察的技巧。当想吃甜食的欲望涌上心头时，我不会立即从抽屉里拿出巧克力吃掉，而是先用客观的视角观察自己的欲望，对自己说：“我又想吃甜食了，但刚刚还吃了点巧克力，而且午饭后也吃了一点，吃的有点多了。我不吃甜食也不会死，那我就吃水果吧。”然后我会逐渐让自己冷静下来。不过，如果对于这种方法观察自己的愤怒或欲望还不能很好的控制的话，我建议尝试更强大的方法，那就是写下来。这比刚才的观察方法更花时间。这是一种更强大的对抗烦恼的方法。方法很简单，当感到烦躁或困扰时，就将当时的感受直接写在纸上。但要注意，如果一直写下去，写作本身可能会成为一种压力，因此建议尽量在3分钟内完成。设置一个时间限制会更好，相比在电脑或手机上输入，将思绪直接写在纸上更好。但在工作场所可能不太合适，因为突然在办公桌上乱写可能会显得很尴尬，而且如果那些写满情绪的纸张流传出去，可能会引发不必要的麻烦。个人认为，在工作场所用电脑敲击可能更现实，这样一来，烦恼可能会得到一些缓解。另一方面，有时候我也会遇到这样的情况，即具体的行动完全想不出来，或者说无论我怎么努力都无法解决的情况。虽然这种情况有时会让人感到很沮丧，但此时唯一的办法就是放下。无论我花费多少时间思考，最终发现自己无法解决问题，所以我只能选择放下，这样烦恼就会慢慢消失。本书的结论是，所有的烦恼都来源于反应。如果实在想不出具体的解决办法，那么这件事情对自己来说可能就无法解决。所以最好就忘记这些烦恼，学会放下。这实际上是2500年前所提出的非常合理的解决烦恼的方法的现代化版本。总的来说，本书的结论是尽量避免做出无谓的反应，即使不小心做出反应，也要看待方式决定心态。个人的看待事情方式非常重要，所以这个思想的最终要点在本书中被写下，我觉得非常有趣，那就是自己对人生的目标感到满意。也就是说，人生的成功不是指年薪数百万，或者娶到漂亮的妻子，或者买豪车豪宅等等。很多人都这么说，但是如果对自己来说觉得这就是我的人生，挺好的，那么在那一刻就已经是完美的了。最后我想说，只要自己说满意，那么人生就会有一个不错的结局。放心大胆地尝试各种事情吧，即使收获不大，只要坚持不懈的行动，我觉得就够了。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